好了，您已经完成一半了。在安装流程的这一部分，您的目标是拆下旧存储硬盘，并在其位置安装 Crucial 英瑞达 SSD。这样，您再次启动电脑时，电脑会从 SSD 启动，一切都一样，但是速度变快了。我们要演示亲自进行安装的步骤，请记住，您的系统可能与锁式系统的外观不同，这没有关系，安装流程是一样的。从关闭系统开始，关机之后，将 SATA 转 USB 数据线从系统中拔出，并从 SSD 中拔下该数据线。现在拔下电源线并取出电池，请注意，取出电池步骤仅适用于能够取出电池的笔记本电脑。如需了解在您的系统中如何进行此操作，请参阅用户手册。请注意，电池已取出，按住电源按钮5秒，这会释放系统中的任何剩余电量。现在打开系统机箱，如何操作此步骤因不同的系统而有所差别，因此请参阅用户手册了解需要做什么。此流程在台式电脑和笔记本电脑上也有差别，因此我们会将两者都向您展示一下。您现在会看到系统组件，没什么可怕的，只需触摸未上漆的金属表面即可释放身体静电，就像这里所示的金属表面。释放静电会避免系统组件受到身体上自然带有的静电破坏，这只是一项额外保护。现在确定存储硬盘托架的位置，这是现有硬盘所在的位置，在台式电脑中通常很容易找到，但是在笔记本电脑中位置不确定，可能位于底板下方、键盘下方，或是位于两侧。由于每个系统都略有不同，请参阅用户手册了解准确位置。将与旧存储硬盘连接的所有线缆和支架全部断开，拆下旧存储硬盘。通常，您必须在硬盘顶部或侧部仔细查找可能用于固定支架、拉带或支撑架的螺丝，拆下这些，并以类似的方式将它们连接到 SSD。现在将 SSD 插入系统，标签朝上或朝下均可。这因系统不同而有所不同。插入 SSD 时，请勿用力按压，其应该很轻松插入且紧密贴合。如果不稳固，并且您是笔记本电脑上安装，则再次在您拆下的旧硬盘上仔细查找可能与其连接的支架、适配器、支撑架、吊带、拉带或螺丝。如果有任何配件连接到旧存储硬盘上，请将其拆下，然后将其按照相同的方式重新安装到 SSD 上。现在将 SSD 重新插入存储硬盘托架中。如果其仍不能紧密贴合，使用您之前放置一边的衬垫撕下其胶条，并将其粘贴到 SSD 上，从而使 SSD 在存储硬盘托架中紧密贴合。粘贴衬垫后 ，SSD 的厚度与现有硬盘的厚度相同。大部分系统不需要衬垫，因此您甚至可能不需要使用。如果您要将 SSD 安装到台式电脑中，则可能遇到不同的情况。现有硬盘可能比 SSD 更大，经常发生这种情况，因为台式电脑中的硬盘通常为3.5英寸，而标准尺寸 SSD 则仅为2.5英寸。您可以使用一个2.5英寸转3.5英寸硬盘转换器解决此问题。该转换器可帮助 SSD 在标准尺寸台式电脑存储硬盘托架中紧密贴合。单击屏幕上的链接，获取这些转换器中的一个。将 SSD 牢固地插入存储硬盘托架后，重新装好系统。如果是在笔记本电脑中安装，请重新连接电池。下一部分是有趣的部分，看看您的电脑启动速度有多快。现在尝试单击一些您喜欢的应用程序，看看它们的加载速度有多快。这就是新 SSD 的强大力量，但是还没完。虽然硬盘已经安装好，但是启用一项特殊功能后，可使速度更快。观看这个系列的下一个视频，了解该如何做。